相亲成功确实很难，钟经理给他出了个主意，先不要说出自己的真实情况，等熟悉之后再慢慢告诉他真相。春娘也是电影院的工作人员，她对婚姻有着美好憧憬。女孩可以接受阿满是二婚，但她不能接受孩子，这也是人之常情，谁都不想刚结婚就当后妈。为了顾及春娘的情绪，阿满只能先隐瞒秋秋的存在。最近一段时间，小女孩都住在妈妈家里，老关的耐心快要耗尽，他让玉兰赶紧把孩子送走。女人左右为难，秋秋还生着病呢，怎么可能现在把她送走？老关毫不留情，他把妻子关进洗手间，这个家自己说了算。他尽量心平气和地向秋秋解释，这离婚了，就是双方不能再来往了。那离婚要多久啊？老关气急败坏，他不再解释，态度强硬。